Super Junior 小分队二重唱组合 SJDE 将于8月8日在日本发行第三张正规专辑 Style。这也是两人时隔3年再次推出正规专辑。李东海和银赫在去年退役后，从11月开始每月推出电子单曲，预计此次将收录此前月度计划的7支单曲以及4支新歌，共计11支。SJDE 于2014年4月在日本出道，推出单曲《哥哥哥哥》，并于2014年2月推出了首张正规专辑《Ride Me》。预计此次新专辑推出后，二人将在9月到11月期间经由日本的7个地区举办17场巡回演出。